杨倩九点八环，杨倩赢了，中国队拿到了东京奥运会首金，这就是中国力量哦！苏炳添创造了历史，王顺现在反超了，王顺冠军。爱豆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，努力挥洒的汗水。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，跌倒后会傻笑着再站起来。你从来都不轻言失败，对梦想的执着一直不曾更改，很安心。的梦想，那坚定的模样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，努力挥洒的汗水，在这独一无二属于我的世界。漂亮，下饺子的水花都比这大。赵孙颖莎是连得八分，打了对手一个8-0。挥洒的汗水。